你们好，我是小智。今天的晚餐绝绝鸡煲，如果你们也去过广东，那么对这道会爆出绝绝的鸡煲应该不陌生吧。家里养的母鸡还没有成年，索性直接买现成的琵琶腿，切小块之后加入左侧字母的调料腌制一会儿，然后起一口砂锅一锅到底，倒入花生油之后先下入姜粒，姜出味比较慢嘛，所以先炒一会儿，然后再倒入红葱头、蒜粒和沙姜，因为沙姜是不好买的话，直接橙色软件了。再把鸡肉均匀的铺开，然后倒上一圈花雕酒，大概煮个八分钟，然后放入葱段、青红椒以及部分人的一生之底香菜，盖盖淋入花雕酒，继续煲个一分钟，这样发出悦耳声音的鸡煲就做好了。我觉得不用去过多描述它好不好吃啊，看到这里可能你心里已经有底了，下一餐就是它了，对吧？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视频了，如果喜欢我的更多家常美食的话，点播关注，下期更好吃，拜拜。